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《一剑独尊》，精彩继续。《一剑独尊》第2752章。远处那上族老祖还想说什么，而这时叶璇突然朝前踏出一步，老者盯着叶璇轻笑：“怎么，你要与我打？”叶璇笑着说：“不行吗？”老者笑了笑：“年轻人有点实力就认为自己天下无敌，不知天高地厚，似你这种能够活到现在也算是人间一大奇事。”叶璇也不生气，他再次朝前踏出一步，下一刻他猛地拔出清玄剑，一道剑鸣声突然冲天而起，响彻诸天万界宇宙。清玄一剑，血脉之力、大道之气、人间剑意，最重要的是这一剑直接以老者为坐标，无视任何空间阻碍，可以说只是叶璇目前终极一剑。当叶璇出剑那一瞬间，老者眼瞳骤然顿时一缩，脸上再无之前云淡风轻的从容，这一刻他眼中只有震撼与难以置信。在这关键一刻，老者自然没有选择坐以待毙，他双手猛然紧握，一股恐怖的力量自他体内席卷而出，剑至，伴随一片剑光爆发开来，老者直接暴退十几万丈，而原本那老者身后的上天界在这一剑之下直接轰然破碎，化作一片虚无。而老者在停下来时，他肉身直接一点一点消失，最后只剩灵魂，而他的灵魂也在迅速消失。老者缓缓抬头看向远处叶璇，此刻的叶璇肉身也没了，方才那一剑力量太强，在出剑的那一瞬间他肉身承受不住，直接破损。此刻的叶璇也是无比的虚弱。老者盯着叶璇：“厉害。”而此刻他的灵魂也没有再继续消失下去。远处叶璇见到这一幕沉默，下一秒他心念一动，清玄剑突然再次飞出，一剑定魂。这一剑出，远处那老者双眼微眯，他拂袖一挥，一道恐怖的力量自他袖中席卷而出，叶璇的清玄剑硬生生被挡了下来。叶璇眉头微皱，对方这力量并不是灵魂力量。这时那老者突然说：“不得不说，我低估了你，你比我想的要。”叶璇突然消失在原地，一缕剑光自场中一闪而过，快到了极致。清玄剑，老者眼中闪过一抹狰狞，他左手画了个圈，右手画了个圆，突然之间清玄剑被他定在他的面前。见到这一幕，叶璇愣住。老者看着叶璇凝声说：“让我来告诉你什么是天之圣境。”声音落下，他突然朝前踏出一步，这一步踏出，四周黑暗时空在这一刻仿佛直接被定住了一般。叶璇脸色瞬间巨变，此刻他感觉自己好像是被一股神秘力量锁住了一般，根本就无法动弹。老者死死盯着叶璇：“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此乃诸法囚牢，可锁天地万物一切。”叶璇没有理这老话痨，他其实也是有点想不明白，为什么这些强者打架喜欢话痨啊？叶璇心念一动，召唤清玄剑，然而此刻清玄剑依旧被定在那里，他能够感受到，但是清玄剑却无法动弹，那股力量实在是太强了。叶璇右手猛然紧握，无数人间剑意涌出，然而剑意刚一出现，也是被定在他周身，无法外泄。远处老者讥讽说：“蝼蚁挣扎。”而这时叶璇突然抬头，下一刻剑玉出现在场中，人间剑玉。叶璇突然狰狞凝声说：“破！”声音落下，无数人间剑意突然自剑玉内纵横交错斩过，叶璇所在那一片时空区域突然咔嚓一声，似是有什么破碎，而叶璇恢复正常。见到这一幕，那老者顿时愣住：“怎么可能？”
叶璇突然冲到清玄剑面前，他一把握住清玄剑，剑欲再次铺开，直接笼罩住老者。下一刻，无数剑光瞬间将老者淹没。一瞬间，场中响起一道道恐怖的切割之声。就在这时，叶璇监狱之内突然爆发出一股恐怖的力量，一瞬间无数剑光溃散，叶璇连人带剑连连暴退，这一退便是数万丈。叶璇停下来后，灵魂瞬间暗淡了许多。叶璇抬头看向远处，在不远处，那老者手中多了一柄长矛。此刻的老者也是灵魂体，不过对方身上的气息却是无比的强大。叶璇沉默，他发现他还是有点低估这天之圣境。原本他一剑碎掉对方肉身时，他认为胜负已定，然而对方即使是灵魂体也恐怖无比，他除非再来一次清玄一剑，可惜清玄剑要养剑才能够发挥出最大的威力。老者死死盯着叶璇，不得不说你当真妖孽。说着他突然化作一道黑光消失在原地，速度极快，眨眼间便是已冲至叶璇面前。老者冲来，叶璇顿时感觉一股恐怖的威压，那种感觉就像是整个星空宇宙塌下来一般，恐怖无比。叶璇双眼缓缓闭了起来，剑域再次出现，无数人间剑意突然化作无数道剑光，将剑域内老者淹没。而老者并未退，他眼中闪过一抹狰狞，右手猛地用力，他选择硬刚硬破，真男人拼此刀。突然间，叶璇人间剑域轰然破碎，两人同时疯狂暴退。而在退的过程中，叶璇心念一动，清玄剑直接化作一道剑光消失在场中。远处，老者手持长矛一阵挥舞，一道道剑光尽数被抵挡，紧接着他右手持剑猛然朝前一掷，长矛直接化作一道黑光自场中撕裂而过。叶璇双眼微眯，左手并着一引，清玄剑直接化作剑盾挡在身前。清玄剑盾硬生生挡住这一矛，但是那强大的力量依旧将他瞬间震到了数万丈之外。停下来后，叶璇灵魂又暗淡了许多，而远处那老者亦是如此。老者此刻脸色是无比难看，因为他没有想到自己竟然拿不下一个秩序境的年轻人，自己可是天之圣境。老者很不能接受。远处叶璇是越打越兴奋，事实证明他虽然只是秩序境，但是他的战力已经不输天之圣境。四周那些上族强者此刻已经彻底蒙圈了，他们也没有想到他们的先祖竟然没有能够拿下这少年，不仅没有拿下，反而还被打得肉身都没了。那上族族长脸色也是无比难看，当然更多的是后怕呀。如果叶璇之前对他施展那恐怖的一剑，他断然是没有活路的。远处叶璇深吸一口气，然后他掌心摊开，清玄剑飞到他手中，他看向远处的老者。再来过，声音落下，他持剑直指老者，他体内无数人间剑意涌出，战意高昂。见到这一幕，那老者突然朝前踏出一步，他左手往后一挥，一个巨大的星空漩涡出现在他的身后。星空漩涡内是无尽宇宙星空。见到这一幕，叶璇眉头皱起，这家伙也要解释。这时老者突然说，来。那星空漩涡内一道道恐怖的势顿时宛如流星一般朝他汇聚而来，而不是借势，是强取势。作为天之圣境，朝着宇宙星空取势是不需要道门点头的。见到老者取势，叶璇眉头皱起，他直接拿出林岩给他的令牌，他催动令牌，沉寂一瞬，他身后突然出现一个巨大的星空漩涡，
伴随着漩涡的出现，无数视野如潮水一般朝叶璇涌来。见到这一幕，那老者愣住：“你不是天之境，为何也能够解释？关你屁事！”不是。这时叶璇抬头看向星空深处，然后说：“这老头在取势，能不能把他关闭了？”突然间，那老者身后的宇宙星空突然剧烈激颤起来，下一刻通道开始一点一点闭合。见到这一幕，老者先是一愣，然后勃然大怒：“道门！”这时林岩的声音突然自虚空之中响起：“干哈？”老者抬头死死盯着虚空：“你们这是何意？”“根据道法第2200条，你擅自去宇宙星空之事属于违法行为，我可封闭星空通道，并且保留对你起诉的权利。”老者脸色无比难看：“你是在搞笑吗？”说着他怒指远处叶璇：“他不也在取宇宙星空之事吗？”林岩沉默片刻之后说：“我没看到。”众人满脸问号。老者怒极反笑：“你是在开玩笑吗？我屌你老母！”众人石化了，老者也愣在原地：“什么玩意儿？他骂人？”老者回过神来之后，他脸色变得无比难看：“你真的是毫无素质！”你这时一道轻笑声突然在一旁响起：“上峰前辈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这道门的宇宙星空神是怕这位叶公子呢。”闻言老者转头看去，不远处一名女子缓步而来：李半之。李半之看了一眼叶璇，笑着说：“叶公子，你放心，我们的目标不是你。”说着他转头看向素裙女子：“这一次我们的目标是这位姑娘。”声音落下，12道恐怖的气息突然出现在场中，12位天之圣境强者。李半之盯着素裙女子：“12位天之圣境强者，请姑娘赴死。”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《一剑独尊》，下集更精彩。